我今天要讲的这个题目啊，就是 deploy your application from container to Kubernetes 啊。这个如果我们从题目来看的话，其实可以看得出来，就是关键字上面有一个 container， 所以它大概跟 Docker 有关系。再来的话，还有一个就是最近蛮火的词 Kubernetes 嘛。好，所以其实第一个希望大家知道的是，就是你当然还是要具备 Docker 的先辈知识啊，就是你总不可能没有 Docker， 你没有你的 image 就要谈上 Kubernetes， 这是没有办法的。对，然后再来就是要讲 Kubernetes 相关的，所以一开始他会以一个比较像 workshop 的方式，一个步骤一个步骤阶段这样子导入。我希望这个投影片的目的其实不会是面对Kubernetes 或是 DevOps 老手，对，是希望让还没有产生兴趣的人，还没有用过的人呢，能透过今天这个议程呢，对他有揭开他的面神秘的面纱，然后实际的进入去动手试看看这东西。好，我是 S-Team Studio 的 Vincent， 那我们公司今年也有赞助，如果应该会有拿这个一个小贴纸跟一个小卡，再希望你们看一下。然后等一下会后我会稍微讲一下我们公司征才的部分。OK， 好，这张就是大概讲一下，就是关于我自己啦。如果你有加 TWJUG 的 Slack 的话，我的那是我的 ID。OK， 好，最下面四个是我的联络方式。如果你今天会后有什么问题或是什么，还是可以找到我。然后我的类型是属于比较我自己认为我是技能数比较广的 backend engineer， 所以我主要面向的包含 research architecture 啊、coding 啊、DB、ops 跟 infra。我主要是写 JVM 语言，但是我有写一点点 Go。对，好。好，那我们现在就从这一章开始吧，准备进入我们的这个 workshop。那它有一个前提 ，OK， 我有在这一个地方呢，就是不用特别去笔记，因为我等一下就会把这份投影片放到Slack 上面，所以立刻就可以拿到这些东西，立刻都可以看到这样子。我把这个 project 呢放在那上面 ，OK。其实我应该用这个比较方便。好，这在我的GitHub 上面。好，我设定上是这样，我有两个 module， 一个 module 是 sample API， 一个 module 是 sample task， 就是很常见的排程驱动 API 去做事情。这个 API 呢是 Spring Boot 做的。所以它也是很经典的 Spring N-tier 的architecture， 所以它会有一个model， 我在这边我叫它 item entity， 然后它是用 REST repository， 所以其实你在这个你用 REST repository 去做它的时候，其实当你做完的时候，其实你就已经拥有 HTTP 的一些 endpoint 嘛。再来的话，我有一个 item service， 我 implement 了一个 crawler。我用 JSON 去 increment 这个东西，所以它就是一个定时驱动的爬虫。OK， 它会驱动之后去爬一些东西回来，然后再把它放进 DB。最后它要开端口，因为你不曝露你的 endpoint 是没有办法让人家打的嘛，除非你用别的方式。但我们现在很常主流，我们就是 HTTP， 所以我还有一个 item controller， 所以就是这个其实这一个 pattern， 其实如果写 Spring 写很多人应该非常的习惯，对。好，我另外还有一个 sample task， 这个 Spring Boot 呢，它其实只有一个目的，它就是定时的去 trigger 这 crawler， OK， 然后是 schedule， 也就是 Spring schedule， 并没有什么特别的， OK。那有人可能会问说，那为什么不写在一起就好？对啊，分开设计有分开设计的好处，写在一起的时候，如果你全部绑在一起掉了，那就很麻烦嘛。那分开设计自然有它的，无论你在分散式系统，或者是在你在微服务的时候，会体现一些分开设计的好处。我有两个 dependency 的 service， 一个是 Redis， 然后一个是 Oracle。
我也有直接放这个东西，我直接有放一个那个，因为这些东西全部其实都可以 Dockerize， 所以我这个总共目前看起来是四个 service， 我有直接就是放成写成 Docker Compose 点 YAML， 放在上面，所以如果想要直接跑的人也可以上去直接 Docker Compose up 减 d update d 就可以跑起来，所以我们可以看出来，它现在的架构其实是长这样，就是它有一个 Oracle， 它有一个 Redis。外层这个是 Google Cloud Platform， 就是它是放在上面，它是 GCE。我们刚刚做了两个模组，一个叫做 Sample Task， 一个叫做 Sample API。所以它驱动的模式其实就是，这个 Sample Task 呢会定时的呢去驱动这个 Sample API 去爬虫，爬好了之后呢，它会来把它放进这个 database。OK， 那如果你要查，比如说因为这个是 REST Repository 嘛。所以如果你要查这一些 entity 或者是什么相关的资料，你就直接外面这个 request 会直接这样打进来。这是一个简单的架构，但是它体现呢，就是最基本最基本我们在设计微服务的一般该有的面向它都有。我们会以这个基础慢慢再去长大。好，所以从第一章开始，就会有接连的几张投影片呢，都会在讲说，如果我们要怎么 step by step 呢，在Kubernetes， 不应该说 Kubernetes， 应该说 Google Kubernetes Engine GKE， 我们怎么在 GKE 上面呢？你建出一个 cluster， 而且把刚刚两个 module 布上去。好，第一步就是你建立一个重集。好，这边我把它放大一下。大家有没有对这个感到很熟悉？刚刚有看 Josh 龙的那个。对，这个是 Ctrl 加那个两指上滑，有兴趣的人可以玩。好，第一步我们就先建立重集嘛。建立重集之后呢，其实你会看到有很多选项可以选。其实 Google Kubernetes Engine 已经是很成熟的一个产品了啦，所以如果你左边那边其实你有很多选项，它都会帮你选。但是我想，多半的人还是喜欢自己控它里面的一些硬体的条件。这边就是名称、分区、区域，这个就是很简单，就是直接决定你这一个 cluster 要开在哪里啊。如果以我们平常如果是台湾的 application 的话，多半就会直接开 HR-East-1， 就是在彰化。那如果是亚洲的话，可能会开在 HR-East-2， 就是香港。对，所以这边你会选好它，然后这个是版本，基本上预设，因为 Kubernetes 其实现在进步很快，冲的版本它我记得好像半年就会升一版，所以但是 Kubernetes Engine GKE 它不会一下就用最新的，所以会稍微后面一点。这边的这个 default pool 呢，3的意思就代表说你这个 cluster 要有几个 node，就是你会有几个节点，也就是说你这 cluster 可能是一个 cluster 由三台机器组成，类似这种概念。每一台机器呢是几个 CPU， 多少 memory。这边细项其实还有一些更细的选项，例如说下面唯一有一个暴露出来就是启用 Istio 测试版。OK， 这是属于 Service Mesh 的部分。这边我们先不谈，但是你要知道，就是其实它下面还有很多，也许是 beta 版测试，也许是测试版的功能都有可能。所以如果你很顺利的把刚刚那个东西开出来，到这里都是按一按就好，对。但会随着你那些选项按出来会不一样，但是按一按就会有东西。OK， 我们开了一个 standard 的 cluster， 它的位置在这个，我们先不 care。OK， 然后重集大小是3，意思就是说你有3个 node， 然后3个 vCPU， 然后记忆体的总量大概在 12GB 左右，所以你会知道说其实它的力度并不是说一台多少，它是一群里面有几台，一台是多少，可是你在部署的时候其实你是看不到一台一台这种概念，你是整群整群在看，所以这自然会带来一些去中心化跟重集部署的好处，这等一下我们后面再讲。好，所以到这里我们已经开完一个 cluster 嘛，其实开一个 cluster 一点都不难，真的就是按一按而已。好，到这里，从这一步开始，我们要开始把刚刚的，已经是因为我们
这个 workshop 的前提是你已经有一个 Docker image 嘛。好，所以我们现在开始要把那个 Docker image 布上去 Kubernetes 上面。我这边因为我那个 GitHub 的那个专案呢，它是就是我是 public 啦，所以我也就直接就推上去我的 Docker Hub。所以如果你这样子选，然后你的环境变数，当然这边当你选了一个版本 ，OK， 这边就其实跟 Docker Run 或者是 Docker Compose 那边那个 image 的设定是一样的。好，那通常你的 application 要开起来的时候，还会有一些环境变数的设定嘛？最常见的是，TZ 这个东西是因为，比如说，如果你有遇过那个你开的 image 的时区问题，我们开起来之后，时间在美东、凌晨之类的，那就是时区不对，你就可能要带一些预设变数给他，或者是说，如果是 Spring Boot 或者是 Spring 的话，它现在都会有那个 profile 的问题嘛，就是你要决定你的 config 用哪一套，所以其实他会建议你就是开一个预设的 profile 给他，那我这边是有用，所以我有加这东西。所以这边其实就是看人啊，看你怎么设计。也许你的一个都不需要，也有可能。对。再下一步呢，这个标签是你比较深入的使用才会用到。那我们来看这个比较唯一一个比较特别要注意的，就是我觉得这个命名空间算是蛮重要的，就是 namespace 啊。我想大家一定会有一个状况，就是说，你们家的公司的内部环境一定是很多套嘛，就是 RD 一套啊 ，QA 一套啊，然后可能 pre-stage 又一套啊，然后 production 又一套。所以有一种做法，做在 Kubernetes 的做法是说，我同一套 cluster， 那我的硬体资源的确是共享，没错，可是我实际上我这个每一个的部署是用 namespace 去切开的，这是一种做法。有些人的确是这样做，所以这个 namespace 其实很重要，就是你如果不给它就会直接丢到 default， 那如果你全部都丢在 default 那就很乱，对，这是很明显就是一个不好的 pattern 嘛，所以我们会希望你就是分开。但至于你的专案要不要这样做，这又是另外一件事，因为实务上我们家在做的时候是一个 GCP 一个环境，一个 GCP 专案一个环境，所以这个东西其实是看你怎么去设计，这就是各有优缺。对，好，那到了这一步呢，不好意思，好，下面这也没什么特别的，我们就把它部署上去。好，它会跳一个这个东西，如果一切顺利的话，一切顺利，你的刚刚这个 sample API 就会被你部署起来。它下面这边会有一些当然也会有一些详细资料跟这个 YAML， 因为要知道你现在做的这些事情，就是我相信在座应该有些人其实已经看过或是动手摸过 Kubernetes 的指令跟那些 YAML， 但是实在太恐怖了。对，必须说，如果你直接踏进来，你就直接去看那些东西，什么 kubectl、kubectl。然后 apply 减 f 叭叭叭一大堆，然后 Kubernetes 又有很多元件，你直接那样跳进去，你就觉得哇，这是的确是那个门槛是蛮高的哦。那你要知道，他现在做这一套其实只是帮你把它藏起来而已，他背后其实都还是在帮你做那些东西哦。所以如果你看这个，其他有一些详细资料啊、版本啊、事件，还有这个很重要的这个 YAML， 其实他是在帮你操作而已哦。背后如果你想要做更深的客制化什么的，其实你还是要去改，因为等一下我们就会面临一个问题，就也许你们可能会问我说，那他真的那么好，那为什么还要学指令？因为他的确没有那么好，他就只能做最常见的情境。那如果要做一些很难的，或是一些很特殊的元件什么的，那他就没有办法做到，你还是要动手下去改 YAML， 这没有办法。对，好，这里呢会提供一些 matrix 给你看。然后你可以看到下面这里啊，它有它的版本名称，然后它的摘要、建立时间，还有这个 pod。OK，Kubernetes 是以 pod 为单位哦。那一个 pod 等于一个 container 吗？其实不是哦，它的那个概念跟 Docker 那个概念有点不一样。它一个 pod 里面可以有多个 container， 但是如果一般状况下，我们可能就是一个 pod 对一个 container。一般状况下，如果你这个Service 是相依的，你可能一个 part 里面会开很多个 container， 这是有可能的。OK， 在刚刚这一步的时候，
有没有新增容器？其实你可以 再开一个，你可以同时开两个进去一个里面，它的单位，它的最低单位是不一样的。这个，如果有碰到的人，其实要注意一下。然后它开三个，三个意思就是它就帮你预设就水平扩展了，所以 K8S 就天生带着这个水平扩展的功能。这也是，我想它现在能够红成这样的其中一个要素。好，但是啊，我们刚做到这里，我们的容器已经上去 Kubernetes 上面了。可是问题是，我们希望它可以提供服务嘛？就是我们做任何 microservice， 我们设计任何 microservice， 我们都希望它外面可以打它嘛。就我们可以从外部 maybe 是 HTTP 的一个 endpoint， 我们可以直接access 到它。所以在 Kubernetes 里面，它叫做服务 ，OK， 它叫做 Kubernetes 的一个 service。做法呢，就是它会给你一个外部的 IP， 然后端口你要去做端口的对应。那因为我的刚刚那个 sample API 开出来的 port 是9527，所以你这边的话就用80。你也可以用9527啦，但其实没有差，因为80的好处就是等一下我不用再打 port 嘛。好，服务类型这边我们不会讲，但它其实是很重要的东西。就是如果你们之后去研究的话，它其实还有另外两个叫 cluster IP 跟 node port。OK， 但因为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是直接对外提供服务。就是你要有一个定址 IP， 而且外面可以打到，所以我们选的是这个负载平衡器。这个服务名称很重要，等一下我会讲。就是在Service Discovery 里面啊，它其实代表的你要怎么去找到这个服务。OK， 所以这个名字不能乱定啊，你不能就是定个乱七八糟的名字。其实它要跟你的服务的名称正相关，让你可以去。很顺利的在服务，让服务跟服务找到彼此。好，你看，所以它就会这样。如果你这个按下去之后，它就会这样，正在等待采用外部 IP 的服务负载平衡器。那如果你成功了之后呢，哒啦，就会有一个这个。所以这时候你打这个去，这个去打你的 API， 就真的会通哦，真的会打得到。OK， 好，所以。Sample task 我就不一一做了啦 ，OK。所以如果你 Sample task 也做的话，就会长这样。好，这边我再放大一点。我们那个这个是我们刚刚那个 IP 啊。如果我直接用那个，这个是 REST template 的界面，不是 REST template， 这是 Postman 的界面，但是提供这个 endpoint 其实是 REST template。我刚有一个 item 嘛，我不是说它会定时的去解资料，然后把它塞进 DB 嘛？那我这个其实就是用很常见的爬虫，我就是直接去某个网站爬台湾加权指数，然后解好之后直接丢 DB。那我这个 DB 的 entity 其实就是台湾加权指数，所以如果你去查的话。你会看到哦 ，maybe code 0000，因为0000就是加权指数的 ID 嘛，然后加权指数时间跟价格 ，OK， 啊这一个奇怪的格式叫做 headers 啊，如果有兴趣的人可以去看一下，这个是一个也是定义蛮充分的一个协定 ，OK。好，所以到了刚刚那个投影片结束之后，其实我们就把刚刚这一个东西放上去 ，GCP 已经放完了。OK， 好，短短的几页投影片，那我希望呈现出来的东西是，就是希望大家产生那个兴趣，然后可以把试着，我刚刚是 sample API 嘛，我希望有一天大家也可以试着把 sample API 换成你自己的东西。那其实它并没有那么难。OK。前提是你的东西要先 Dockerize 啊，哦，就是你的东西一定要先是 image， 然后你确保你的 DB 连得到，那其实你就可以布上去。后面我们会讲好处 ，OK。所以前面是 workshop， 第一个部分是 workshop， 那第二个部分呢，其实就是要讲说，从以前到现在嘛，那就来讲一下 containerize 到现在 Kubernetes。在我们 containerize 之前，其实我们是怎么玩的 ？OK， 我不知道有没有人有经验说，
你搬着一台实体机，然后装 Linux， 然后装一装之后，哎，装不好可能再把它砍了，然后或是装好之后，然后再把装个 JVM， 然后再把它跑在上面去，然后彼此连线的时候是开区网，然后在那边插插插。哦，我当年还菜的时候真的搞过这种事情。哦，不过后来时代进步了嘛，你就摸不到机器了，就会直接给你一个 VM。OK， 所以无论它是 local 或是 cloud。如果他今天是跟你说一台，或是你今天要进中国电信 IDC、板桥 IDC， 或者是哪边，吼，现在还是蛮多客户，金融客户是这样搞嘛，你都还是直接连进去，你几台内你要自己控制，或是你只要换一个 Tomcat 或是什么，这都不是大问题 ，OK。可是你想哦，如果你今天控制的是一堆 VM， 你总还不能手控嘛，对不对？就是这边就写 if you don't wanna go home， 就不可能。所以其实那时候。其实在，Containerize 之前，这个 infrastructure as code 的概念其实就已经出来。那时候其实衍生了这些产品蛮多的，比如说 Puppet 啊、Chef 啊、Ansible 啊、Terraform 啊、Vagrant 跟 Packer， 这些其实在那个之前就已经先红起来了。OK， 就是，但我们会不会用到是一回事啊？因为你真的要很多很多机器的时候，这些东西可能你才真的有感觉。然后后面又经历了一个年代，就是 cloud 大爆发嘛，就是那时候，几乎是 有一阵子，有些人用，比如说 AWS 在手，什么我都有这样，它整套服务，然后你配那个 EC2 auto scaling 什么 blah blah， 全部就可以建置一套非常强大的系统。其实你不用 containerless 状况下，其实它也不是说它没有。虚拟化，它只是它的单位是 VM。OK， 好，那时候衍生了很多云的服务，比如说像是 BaaS Backend as a Service， 其实写 Android 的人可能会碰到嘛，就是那个Firebase， 然后 FaaS 啊，蛮多人喜欢用的 AWS 的 Lambda， 好，可以做一些小事情啊，爬虫啊，然后定时做一些事情之类的，或是像很最基本的 SaaS 服务啊。那 SaaS 服务其实现在又延伸了出一些新的变化，比较特定的使用需求，像是 DB as a service， 比如说像是你有时候会看到人家直接卖那种资料库的托管，它其实 Oracle 现在也有了，对，好，那像 AI 也是有。下面这三个是就是比较我自己是把它定义成比较 raw 的 cloud 的形态。比如说 IaaS 就是，喜欢动手、喜欢一台 VM 自己搞的那种人 ，maybe 像是 EC2、GCE， 或是 Azure 的直接一台 VM， 或是像 PaaS， 就是你不想要真的弄到整台机器，你不想要自己听网路，你不想要自己弄什么弄这个弄那个，那你也许只是想把你的WAA交出去，或者是你只是想把你的 deploy 的结果交出去，那 maybe 像 GAE 啊，然后。AWS 有一个什么 Elastic Bin 嘛，然后 Heroku 也是有，对，所以其实也是有这种方案。直到后面，也就是 Kubernetes Engine 的前身，就是 CAS Container as a Service， 就那时候容器化红了嘛，大家开始想说，那我可不可以只交我的容器，只交我的 image 出去 ？OK， 这其实就是 Kubernetes 现在那些 Kubernetes Engine 或是 Kubernetes Service 的前身。好，那 Docker 这个东西呢，其实前面这段是要讲说，我觉得啦，它接近 Vagrant 蛮多的，哦，就是它的命令上面很像，然后呢，它的命令上面很像，然后它的设计概念也很像，但是它有一些很聪明的地方，就是第一个是它学，这是第二个，对不起，第一个是它解决了Unix 商他们。想要最面临的头痛问题就是重跟慢。重是什么意思？就是其实像 Vagrant， 你如果有用过 Vagrant， 你去开那 Windows 的 VM 其实是相对慢的嘛。那如果你有用过 Docker 去开容器的话，那个速度感是完全不一样的。对，好，所以他怎么做？他就是一开始他就是不玩 Windows 啦。对，他是很聪明，就是我就不玩 Windows， 我就是面向 Unix， 所以等于是说，他一开始切入的需求面是对的。再来就是他怎么解决？对不起，我刚刚讲的那个是 slow 的部分。那他怎么解决 heavy 的问题？
如果你有做过 Dark Pool 或是 Dark Push 的话，它不是会有那个一层一层一层的 image 吗？就是layer 级 layer 级 layer 级，它其实把那个切成一层一层一层，某种程度就让它变得比较轻量。那再来的话，它用了 Dark Hub 去学 GitHub， 然后它的infrastructure source 啊 images artifact containers instance 这个其实都让它整个生命周期非常的完整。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那个 Kubernetes 的地方。好，所以我们已经把前面讲完了嘛，就是 container 讲完，那我们 containerize 讲，我们现在讲 Kubernetes。OK， 前面这两个也是他，这个是在他没被 Google 放出来之前就叫这个名字，然后放出来之后就叫这个名字。第二行要讲的是什么？第二行要讲的是 Dark Compose 跟 Dark Swan， 这其实代表了 Dark 容器的三个维度哦。就是 Dark 的话，就是你可以去自己直接 Dark run 一个东西嘛，那你可以 run 很多个东西，这就是你自己去控。那容器跟容器之间怎么去连接？你就自己连 link 下什么 dash dash link 啊，两个之间彼此之间去连，或者是控制一些网路层的东西。到了 Dark Compose 的时候，你不再是这样子，你是直接整条容器一起控。你可能会有共同的 volume， 你可能会有共同的 network。你控制的时候是整好几个 Dark 的 container 一起控。OK。到 Dark Swan 的时候，你不是把这些东西放在一个机器，你是放在很多个机器。就是刚刚我们的 Dark Compose 是一台 VM 控好几个 container， 大家可能有共同网络、共同容器。可是你的维度如果再上升一层，你现在不是一台机器，是多台机器的时候 ，OK， 所以它就是你部署的眼睛，你已经看不到后面几台机器了，你只知道说我要在这个冲击里面布什么东西，那要做什么事情，他要帮你做掉。OK， 这是差别啦。哦，好，那 container 这个容器编排大战呢 ？Kubernetes 赢了吗？Kubernetes 目前应该算是占上风啊。我不想去随便说谁赢谁输，但是后面这几个现在是没有他红，这是事实。对，我无论 Dark Swan 啊、Apache 的那个 Mesos 啊，然后 HashCorp 的 Nomad。OK， 那我们辛辛苦苦把这个东西搞成这样，到底要干嘛？哦，其实就是因应现在这个时代微服务的兴起嘛，就是我们已经不再像是以前垂直扩展啊一个大大的 service 这样搞，我们现在就是 micro service ecosystem。以前的话是 client side discovery， 就是今天那个讲者好像也有讲，他去年也有讲，就是在讲Spring Cloud 相关的 solution。就是讲的蛮好的，就是无论是 Spring Cloud 啊 ，Spring Cloud 其实一开始就是 Netflix solution 啊，哦，什么 Eureka 啊，然后Zoo 啊那一套 solution， 还有如果你是用 HashCorp 的话，你可能会用 Console 那一套。OK， 好，这是 Client Side， 我们等一下再讲 Client Side 跟 Server Side China。OK， 另外早些年代 J2EE 的话，以前有一个那个 ESB 嘛 ，Enterprise Service Bus。OK， 就是。你不管，那个叫什么 SOA， 对，好，或是像是 ELB 啊 ，Dark Container Network 啊，或是 Dark Kubernetes 的 DNS， 这我们等一下立刻就来讲说，为什么这个东西一个分成 client， 一个分成 server。好，等一下哦，借我看一下。你看，如果是一般的这种 client side 的 service discovery 啊，其实你这一排 service 在你开起来的时候，其实你就要跟一个东西去注册嘛。如果在 Spring Cloud 就是 Netflix solution 的话是 Eureka， 你就是要去跟他注册。当你要对他发 request 的时候，其实你要去再去跟他要东西，直到现在有谁你才可以打。OK， 所以他有一个他必须要去注册这件事情。那如果你服务很多，所以它的重要性就很重要嘛，它是问掉 ，OK， 我掉了就是大家路由都停下来，对，当然理论上也不会让它掉了，会把它变得很 strong 这样子。好，可是 server side 的 service discovery 差在哪？就是
你一样是，你一样是跟他注册，但是你最后要的时候，你不会再跟他，你这个 client 再跟他要的时候，你要打的时候，你不会再跟他要了，会有一个中间人，或者是说context 的概念呢，负责去帮你导这个东西，所以，我先跳到这张图，不好意思，这个 sample task， 我们都知道它要打向 sample API， 可是它其实并不会去真正去记 sample API 的 domain name 跟 IP， 它不会去真的记这东西，因为它只知道说，它只会在 domain 那边写上说 sample API。那如果你们有印象，刚刚在这张的时候，我有特别讲说这很重要的原因，因为在 Kubernetes DNS 的时候，它就会依靠这个名字去找到那一个 service。那其实你像这个东西，它开了三个嘛，这边它开了三个，所以其实它基本上就是 runbin 的方式帮你导到其中一个这样。所以它不会有一个，它不需要特别去跟一个人注册，再由它帮你分派，不会。它其实就是，它就像是你活在的 context。好，你只要把它编程好，那它就会帮你负责导到该去的地方。OK， 这是蛮大的一个差别。好，我们来 recall 一下刚刚那个 workshop 啊，就是我们刚刚是这样嘛，就是我这一张我就不再多讲一遍，但是你看你如果有记起来的话，就是它刚刚是长这个样子。好，我现在如果再多做一件事情，我再加一个 module， OK， 现在不是 two module， 现在是 three modules， OK， 有 sample web、 sample API 跟 sample task， 他们各司其职。 sample web 在做什么呢？就是他们都可以曝露端点啊，可是 sample API 不对外，它只对内而已，也就是说它只对我这一个 Kubernetes 里面曝露出来。你可以，如果你属于这个 Kubernetes 重级里面的 service， 你可以找到它，但我不把它的 endpoint 曝露给外面公开 IP， 你是打不到的。那要打怎么办？就是我们的曝露端点就是把它改成它 OK。好，所以他的责任就是 explore endpoint and invoking sample API 这样子，责任并没有改变哦。所以可能有人知道说为什么刚刚那个图缺一角啊、哦？缺一角就是因为他在那边。好，他就变成这样一个架构。所以如果你们刚刚有印象那个我不是说那个我们的那个服务有很多种，这个。不好意思哦，这个我应该做一个跳转的。这边我不是说负载平衡器，负载平衡就是会对外嘛。刚刚还有说两个，一个 cluster IP，cluster IP 就是应用在这种情境，就是你这个服务你只想要让 cluster 里面的人找到。OK， 好，那你要注意哦，因为 network 层是 Kubernetes 去帮你控掉，所以其实你并不需要真的，因为你有，刚刚我们知道我们有三台机器嘛。其实你并不需要真的去知道说哪一台机器 IP 是什么，然后什么东西，这不是你该管的，这是 Kubernetes 会帮你管。OK， 在你把它暴露成 cluster IP 的时候，它就会有一个，它就有一个真的是不是对外的 IP。那如果你在这一个环境里面，你就可以找到它。所以像是我们这个找到它，这个就是可以 sample API 就只需要用 cluster IP， 它就不需要用 load balancer。可是 sample web 要对外，它就要用 cluster IP。但是其实实物上我们做，我们不会这么粗糙啦，我们还会用Kubernetes ingress 啊什么东西的去做。好，这一张跟这张的差别就是我们会水平扩展，就是我们每一个服务我们可能会继续涨下去。涨下去有什么差别？这是其实就是 Kubernetes 的价值嘛，它帮你处理掉水平扩展这一件事情，同时它去中心化的设计，让你不需要去管 Node 这件事情是怎么样。OK， 就是它背后其实是三个 Node， 那你知道其实它是可以继续长大的，它可以继续有很多 Node。当你其中一个机器挂掉的时候，
因为它是宣告式的服务，然后它有 service desire， 然后可以去维持它。所以比如说你今天想象一个情境，你现在有三台机器，如果有一台机器掉下来会怎么样？那 Kubernetes 会找到那掉下来的那台机器上面有什么服务，然后再剩下两台把它开起来。OK， 那你以前这件事情你要自己做，现在它会帮你做。哦，所以 这一点就很猛。再来就是它天生自带轮动式更新，就是比较难的那种 A/B test 啊，灰度发布啊，好金丝雀发布什么的，所以这是它的优势。那我们另外来看说未来，就是我们刚刚都介绍完说它现在以前的长相，其实我觉得这个东西算是蛮有参考价值的原因，是因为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家的架构，然后我做的很精简，对，所以我其实是希望说。就算它只是一个 sample， 它依然非常有使用的价值，对，好，只是实务上我们可能会更多啊，我们不会这么多，然后我们还会再加很多元件这样子，哦，但是我想 database 跟 Redis 一定是大家都会用嘛，对啊，好，我们接下来讲说未来，就是现在你已经长成这样子了，那未来会有什么事发生？第一个是东西是为什么这两个画在 GKE 之外？就是可能你有没有想过说有没有可能把这两个塞进去，这是一种，就是有没有可能整套都给他管，我不要分开管 ，OK？ 所以像是 Ham 啊，还有一些东西都在考虑这件事情。不过这个还牵扯到另外一件事，就是是不是什么东西都适合虚拟化、啊哦？我想应该有碰 Ops 的人会碰到比较多，就是比如说 DB 能不能放在 Container 上面。OK， 好，那这个你会看到一些比较旧的想法跟新的想法，这个我们就这边就不争论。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刚刚有看到非常多网路层的元件嘛，如果你今天把网路层元件独立出去，另外控的话，就会到下一个境界，所谓的 Service Mesh。OK，Service Mesh 的概念就是说，这里是对外进来的网路，这里是服务跟服务之间的网路。这一些全部被独立出去，变成一个单独的元件。接下来你要沟通的时候，全部都依靠它哦。它会有一个叫做 sidecar 的 instance， 它会跟你的 AP 塞在同一个 pod， 然后会把你的网路层全部抢走。接下来你要做什么事情，全部网路层全部要经过它。那可以做什么事情？那就他想要做的事情就是，他就想要控你所有的网路层，因为我们刚刚有说，你有三个 pod。他在做的时候，他在服务的时候，他其实是 run bin 嘛，就轮流这样子。如果你想要做到那种，比如说10:9:1，或是说暂时来说是10:0的这种流量的分布的话，其实要靠它。然后还有就是在 gRPC， 如果你用的是 gRPC 的话 ，Kubernetes 现在内建的服务是没有办法做到 run bin 的。所以其实他就是现在慢慢走到这一步，也是慢慢有很多人在。就研究这东西，这可能会是下一步，就 next step 这样子。另外，我要这个要讲的这个部分要讲的东西是说，我们这个东西，我们全部的东西都microservice 之后啊，其实会面临一个很大的问题是说，以前我们觉得很简单的事情都变得很难。比如说，你只有一台 server 的时候，QA 跟你说。有 bug， 你可能会就直接 SSH 进去，然后你可能看 log。可是今天如果你的机器有你的 service 有二三十台，然后每一个又水平扩展又都乘以三的话，你就有60几台，你不可能就把随便进去嘛。所以这就是会变成一个有一些小问题，比如像看 log 或是监控这些事情，都会因为你维度的上升变得困难，或是说很痛苦。所以第一个，我们讲日志 login 的话，上面这一套就是我想可能有些人碰过 EFK 或是 ELK stack， OK， 前面就是 Firebeat 跟 Lostash 啊。那如果压力很大的话，可能会挡一个 queue， maybe 是 Kafka 或 maybe 是 RabbitMQ， 然后再经过这个 Lostash， 也有可能就是它会前后都夹着了，前后都夹着做好分析之后才送进 Elasticsearch， 最后再有 Kibana 这个的。UI 层的 framework 呢，去把你想要的资料截取出来。这一套就是如果你不用
就是你们家是 不太直接用cloud solution 的话，会用这一套。再来的话，如果你想要直接用整合的方式的话，其实 三个云平台都已经有自己的服务了。如果是 Amazon 的话，就是 CloudWatch， GCP 的话就是 Stackdriver， 然后 Azure 的话就是这个 Log Analysis， 其实都已经有。OK， 它就会帮你 整合这部分。所以其实重点就是你可能把这个东西直接埋进去我们刚刚的那个 Pod 或是 Container。OK 啊，然后它就会送到一个地方，最后统一送到这里，然后你再去查，就不是你一个一台一台进去等，这是差别。那这一部分 这些的图跟上一张的图是我们一样遇到的困难，但前一张的困难是日志，这张的困难是 matrix， 就是如果我们只有一台啊，我们要看 server 啊或者什么，我们想要知道它的 CPU memory 的使用状况啊。然后 TCP 的一些 network 的 issue， 我要怎么去看？以前我可能是单台，我就装一个 Nuggets 就解掉了。可是如果我很多台，我一样会碰到问题。所以，上面一样是自己做的方案，就是如果是你的东西放在 Kubernetes 上面，那Prometheus 的话已经有跟 Kubernetes 做整合。也可以像是使用像是 InfosDB 这样的东西。最后呢，因为这里都只是资料源嘛，储存起来，最后一样有一个，刚有 Kibana， 现在叫 Guavana，OK， 都是什么什么哪这样子 ，OK， 他就会帮你把这个东西捞出来，让你去分析。同时，以前告警是坐在这里，现在其实他也有告警功能了 ，OK， 告警的话就是打电话叫你起床啊。好，下面这三个就是整个性的方案，要付钱的啦。哦，不过也是有些公司就会直接使用，那他可能就不是只有。像这一些都是比较单独的功能，如果你分开的，如果你整合在一起的话，就会像下面这三个。OK， 好，最后总结一下今天的这个议程啊，其实左边那一些，好，比较不好意思，大家可能要这样看，就是其实左边那些就是大家现在可能已经会的东西了，好，就是一座山。那我这个议程，其实我是想让大家就是做一个跳跃的感觉。就是我希望大家可以从左边那些呢 跳出第一步到右边这个 Kubernetes， 然后长出一座属于自己的小山，这其实是我这个议程的目的。然后如果你要更深入，指令还是必须要的。就是这个议程，其实那天在 TWJUG Lite 已经先讲过一次了，就是怕大家想去龙哥那边，所以先讲。好，怕大家跟龙哥撞起啊！哈，龙哥早上很有趣。好 ，OK， 那我来讲一下，这是我们公司的一些相关资料。今天大家应该有在袋子上面拿到。前三个就是我们的官网、我们的 LinkedIn、我们的 Cake Resume， 然后三个后面三个是我们有在找的职位。OK， 那我们今年也有是就是也是赞助商。那再来的话，就是下面两个就是简单介绍一下我们公司啦。那有很多特别的地方 ，OK， 最特别可能会让你们直接哇的，就可能是10:30上班，4:30下班 ，OK， 好，然后吃的啊玩的那个当然是不在话下，好，但是最重要的是就是大家还是做事还是要找到志同道合的人，所以有兴趣的人啊，就是欢迎来找我，或者是找我们，就是投履历啊还是什么，都非常欢迎你们。那有问题也可以来找我，好。那我们再次谢谢讲者。谢谢。